情，是不是？今天有很多福利送给大家，在这个五一假期呢，首先祝大家节日快乐。都说风雨风雨，要风得风，要雨得雨，祝大家风调雨顺，生活安心。我们的后面张韶涵老师、李现老师马上就要来了，在这之前呢，要给大家送福利，我们来玩一个游戏，好不好？首先说声对不起大家，我今天就在刚刚下午的时间得了急性的肠胃炎，然后可能我今天的状态不会太好，但是也让大家在现场等了那么久，先跟你们说声抱歉。